年度都好黑绿队快装三百年，本年按照台北山下小奥运的绿队运土会如入队米努孔泰来判，除了今日的田径球类竞赛，七十年注意的黑头十三太准判给飘飘好发痛。参加四十五天一百头太准起天马，共难土东高，但是小处高东高念。这种发现之父统计中发现台中有25万客家人口，但是多数积极唔晓讲客，甚至唔知自家系客人。为内有一切好客家文化人，成立中发现客家艺术文化发展协会，即起来做客家文化复兴，希望每个客家人前进自家经。日本学习如一道西部抗年赛道东部去开垦，当年签名给那位转到前三支柱，也如中心对西部到东部去访问。头前将梅王沃侯畅同进前如七十万个村民，特别对头前去到法莲，由出身法莲妇联进的客家文史工作者王云泰带进，一块王牌村民开垦东部的故。台中的社工妈妈剧团是一群客家妇女，经过今年的体统了后成立的表演团体。为了感谢武康人同乡亲的支持，除夕下午贴片到社工捐出理发身体环境剧场，透过表演讲出20年来艰难的心情。新竹县新竹宝珠逆民庙重建的逆民中学，人际管理庙三个财团发言董事会托三月底土逆民中学海外高门口对面的土地收得转移，引起外界联想，同中学董事会外界线有关。逆民财团董事会主席讲，收转土地是为了提高土地的使用价值。